除夕夜的那一天晚上，我陪朋友去吃姜母鸭，结果在无形中晚上会夜咳，我都没有察觉。到了数天以后，昨天才忽然间想到，同事在喉咙这边我没有贴得很准，喉咙这边贴了绿豆黄，他的咳嗽现象没有了，所以我昨天就试着贴，结果果然没错，我昨天晚上一整晚都没有咳，很好睡。早上上班的时候，一度喉咙也有瘙痒感，才想到说啊，我喉咙有贴这一个绿豆黄，才惊觉到原来绿豆黄真的这么神奇，这么好用，所以我才特此推广一下，谢谢。